春运在等着你，你还不着急。黄牛哥哥牛逼，坑你1000亿。耍电脑去排队，要忙到手抽筋。买张票要丢掉半条命。东风无力百花残，回家容易买票难。人间自有真情在，买张车票几百块，问君能有几多愁？一张站票都没有。兄弟们，又到了有钱飞机没钱站票，往长城内外大包小包的春运就要开始了。你们准备抢票的手开始颤抖了吗？紫薇，你看到我的手了吗？看到它抖动的频率了吗？你怕了吗？春运来了，我这苦练多年的抖手大法终于派上用场了。静电，这不是你的抖手大法，你他妈踩电线上了！老铁们，听说今年春运返乡人数更多了，我们能买到票吗？去年我可听说有一位孕妇差点被挤流产，幸好抢救及时。那都不算事儿。去年我媳妇儿在车上啊，愣是给人挤怀孕了。我说什么了吗？哼！哎呀，八戒，还是你牛啊！那是社会你诸葛，人红帽子多。景言，春运了，买到票了吗？工作太忙，况且一票难求，待到来年吧。票虽难买，但是还是要回去的，别让挣钱的冲动阻挡了看妈的行动。官人，回家的票买了吗？过年是去你家，还是去我家？娘子，春运买票太拥挤了。世界那么大，不如我们出去看看。世界那么大，不如我们常回家看看吧。无论今年多少人，无论今年车票多难买，都要买上一张车票，让我们离雾霾越来越远，离妈妈包的饺子越来越近。可能你在外面风光无限，却和父母多年不见。2018抢张车票回家过年。你为什么这么强？我要和你比试一下。等等，你关注一风之音了吗？一风之音，自从我关注了一风之音，我不仅有了女朋友，而且还变得更强了。你先去关注了再来找我吧。多谢大侠相告。